讯现场来看到，酒店复业将近第三天了，加上最近全国各地暴力斗殴事件不断发生，台北市副市长黄珊珊在今天凌晨带队到中山区的酒店进行临检，详细情形把时间交给记者杨佩云。好，主播各位观众可以看到大批警力进入酒店临检，同时呢也要检查小黄卡，要看是否有接种疫苗的记录。台北市副市长黄珊珊今天凌晨也和警方一同前往中山区酒店稽查，同时呢也进行宣导。临检的尾声呢，还有酒店女干部抢着跟黄珊珊合照，也有干部表示了半年来没有钱赚，如今能够有条件复业已经是非常感谢了。现在你听一段副市长的访问。今天是我们台北市在16号开始的安城专案，那今天主要是来做一些临检，那临检的内容主要还是针对在场的民众跟消费者，还有员工这边了解一下他们有没有符合我们的防疫规范。可以听到，其实因为近期酒店刚复业，台北市警方呢对此规划了安城专案，到八大行业进行临检，同时呢也针对黑道帮派、犯罪集团组织相关据点全面来查缉。那么除了八大业者陆续复业之外呢，日前在新北地区其实也发生了多起的街头暴力事件。新北市警局昨天晚间也到相关娱乐场所、小吃店以及汽车旅馆等地方进行稽查临检，而各分局呢也在各个交通路口进行封闭式的路检方式，来吓阻民众酒后开车的可能性。那么以上是为你找到消息，正是张鹏内。